Hello，大家好，我是露娜，我是费城的一名房产经纪。在今天的视频中呢，我想给大家讲解一下如何在费城购买房产。首先第一步就是要确定你本身是在宾州还是在外州。如果是在外州，想要在费城买房，那么你必须要付够20%的首付，因为要作为投资房。那么这里切记，这个20%的首付必须要在银行里面存够2个月。也就是说，你必须要存够2个月之后，你才可以开始看房子，因为它这个 money must be seasoned for 2 months。如果你本身在外州，然后你想要以不查收入的方式去买房产的话，那么你的首付要40%。但是这个时候呢，你就不需要把钱存在银行里存够2个月，就没有这个需求了。第二步就是要选择你的经纪人，选择好一个房产经纪人，对于你省下购买房产是非常一个关键，因为它可以帮你省下特别多的钱。所以在选取经纪人的方面呢，我比较建议大家去的多少年的经验，然后他的资源是不是很丰富，因为一个有丰富资源的经纪人，他可以给你提供特别好的验屋师，然后呢，贷款、办贷款，还有一系列所有就相关的程序，就会走得非常的smooth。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关键。然后第三步，就是我们要出去看房子了。然后出去看房子这一方面呢，我觉得大家首先要确定好你需要一个怎么样的大小的房子，你喜欢在哪一个位置？房子的格局喜不喜欢？因为位置跟房子的格局其实是两大特别重要的因素，而且是不能在购买房子之后自己去改造的。所以说你首先确定好附近的环境是不是很喜欢。比如说你要去看房子，在约经纪之前，你可以先自己开车过去兜一兜，看看附近有没有喜欢，就是特别喜欢它的环境，这个整个邻居这个 neighborhood 是一个怎么样的氛围，你是不是喜欢？我觉得这个特别重要。然后呢，第四步就是做房检、屋检，叫 inspection。在东北区，很多人买房，他比较倾向于做白蚁检查，很多屋检他都不做的，因为美国大部分的排屋在东北区都是1950年、1960年，所以它都是比较旧的房子，但是屋主本身住的话，可能就已经翻修过了。比如说，你看屋顶还有窗户，它大概就15年、20年要换一次，所以你在买到房子里面的时候呢，如果里面住的是老外，他可能就已经把那个屋顶啊，然后热水那个 water heater，然后窗户什么都已经换了。所以这些在购房的时候，你记得要问经纪人要一个叫seller property disclosure，叫 SPD。然后呢，里面就会有很多的信息，他会提供给你，就这个房子是哪里，厨房是几几年翻修的，厕所是几几年修的，然后屋顶是什么时候换的，我觉得这些都特别的重要。然后第五步就是 appraisal，appraisal 就是银行评估估价。一般如果做贷款，就不查收入的贷款，像派拉蒙去做的话，他们的估价一般没有什么问题，除非你是买一个特别贵的房子，比如说附近的房子都在22万，然后这个房子是27万或者28万，它特别的高，那么你估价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点问题，可能就估不到那个价格。如果那个时候真的估不到这个价格的话，你中间有个差价，比如说还差1万，那么你作为买方，我觉得你可以跟就是经纪协商，然后跟他说我只出一半，然后让屋主也出一半，或者是你直接让屋主把价格往下降1万。因为如果屋主不降这个价格的话，你银行只给你批26万，那么你贷款能贷到的也就只有26万的80%，所以剩下这1万块钱谁来出？所以这个问题也是比较重要的。那么就是贷款评估完之后，那么就是你这个过户了。过户的话，过户当天有一个叫 walkthrough，你就可以去房子那边去检查，你看看房子就是是不是跟你当时第一次进去看的状况是一样的，屋主是不是把所有东西都清干净了。这个时候特别特别的关键，你一定要注意，就是你过完户之后，你这个生意就成交了，一般有时候屋主就不会理你了。如果在这个里面有任何纠纷，你一定一定要在过户的时候搞清楚。比方说，我有一个房子，它里面就有太阳能，当时他经纪进去看的时候，我们就因为这个事情把合同都理清了，因为我的屋主会把太阳能拆下来，然后呢，
对方不会承担任何的每个月的费用和解除合约和太阳能公司合约的费用，都是由我屋主来出，就是销我这边。所以这个事情你当时去做 walkthrough 的时候你一定要搞清楚，因为看他太阳能是不是已经卸掉了，然后所有的一些器备设备是不是都已经弄干净了，比如说你这个沙发或者床大型的物件他没有挪走。那么这个时候呢，你过 walkthrough 的时候你其实就一定要跟对方讲说，这个大型的物件你没有挪走的话，那么我们公司可能就会压500块钱的定金，如果屋主把这个所有的大型器械挪走之后，我500块钱会退给你。所以这种事情都是非常关键的，你不要在过完户之后再去跟对方去要钱，他一般都不会给你。所以这个就是比较大致的6个步骤，如何在费城购买房产。如果你们有任何的疑问或者是其他视频的意见，你想就让我做其他的 topic， 可以在下面的这个评论区去留言。那么谢谢大家观看我今天的视频，我们下次再见。